이렇게 가니까 여행 가는 것 같아요. 근데 난 여행을 한 번도 혼자 한 적이 없어서 지금 뭔가 두려운 감과 설렘 감. 独自推着行李推车走在陌生的机场，乐天女孩李多慧才和妈妈相拥道别，正式踏上来台之旅。透过 vlog 的方式和粉丝分享日前来台有多么新鲜。여러분날씨너무좋아요하나도안덥고되게선선한여름날씨인것같아요아나너무신기해지금너무지금모든게새롭고모든게재밌어23岁的他是人生第三次出国，一入境就被认出，又惊又喜。在前往球场前，还先来杯台湾道地真奶，赞不绝口。不小心饮料洒到胸口，直接在车上换洗衣服。超懂掌握流量密码的他，也试穿除了记者会和14号首秀当天外，其他团服款式。趁机逛逛周边的同时，看到上头印了自己，有说不出的奇妙感。나도혹시돈주고사야되나근데아직대만돈을잘몰라서이게얼마인지몰라요450원 Vlog 长达整整32分钟，看得出收获满满。5月3、4、6、7号也将再次登台，最重要的是6号、7号确定将和同团的林湘场上碰头。我有看到有人举我的应援巾，然后就觉得很感动。破除后不见后，只是双输人气，多次被比较，甚至有粉丝留言希望李多慧 solo 能长一点，但球团回应局间是有秒数规定的，届时双方会有怎样的互动，想必是球赛外一大看点。TVBS 刘玉轩下不去台湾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